我本身也遇过很多像那种奇怪的癌症，有的是像刚刚前面讲最常见肺癌、千变万化。肺癌有人是吐血来这挂肠胃科，然后做急诊，结果发现原来是肺部的血管被肿瘤压到以后，又回流到食道破掉，那种奇奇怪怪一大堆。我们现在讲那种小病人，像宝妈讲那个感冒的、看不好的，我有一个病人给我看了1年多，常常来就是拉肚子、肠胃炎、感冒、嘴破、皮肤过敏，常常长红疹，然后呢，有时候会眼睛视力不好，看眼科，他就在我们那一区各大诊所流窜这样。最后有一次来给我看，又是肠胃炎，就那天没病人，就跑进来跟我聊天，聊一聊就要拿药了嘛，出去，他说：“你帮我开个嘴巴药膏好不好？”我就说干嘛？他就说：“我嘴巴这次破很久了，牙科医生看不好，耳鼻喉也看不好。”我说：“那我帮你看一下，你看有个溃疡很大，超大，然后2公分呢，很少有人嘴巴会破2公分啊，大部分人都是好像带状疱疹啊什么就一点点嘛。”我说：“你这个溃疡多久？要2个月都没有好。”我说：“那你这个不对。”大家要想这种奇奇怪怪的，就是免疫系统的问题。我说你这个贝希氏症，你去医院验血。我说嘴巴破或者是生殖器破很久不好，通常是贝希氏症。结果他后来就真的确定是贝希氏症，这个不是癌症，这个就是免疫调节治疗一下，他很快就好了。那些奇奇怪怪的小病痛就再也没有了。那我这个患者，他就是也是。他一开始是大概50几岁，然后他一开始是觉得说，他晚上怎么睡觉都会有点潮红这样子，他可能会想说，应该是更年期啊，就是他自己就觉得是更年期，然后想说去买一些保健食品吃一吃这样子，但是状况没有比较好，大概过了1-2个月，他开始晚上都会有一点点微微的发烧，然后热热的，也不用烧到很高，但就微微的发烧。另外，他开始出现一些咳嗽的症状，所以他就先到附近的诊所看。那附近的诊所可能就会认为说，一般这种临床诊断还是会认为可能是感冒啊等等，因为有点发烧、有点咳嗽。但是他就这样治疗了1-2个月，他也没有比较好。这时候诊所的医生也是跟他说，你要到大医院去照 X 光。可是这个阿姨她就觉得说，他就说他半年前还照过 X 光，没有看到什么问题。那他觉得说，常常照 X 光，常常接受那个辐射线的暴露也不太好，所以他就先没有把这个建议听进去。可是回去之后，他就还是这样反反复复的发烧啊、咳嗽啊这样子。有一天，他就是在家里面突然有一阵咳得非常厉害。咳了之后就昏倒，然后昏倒之后是她老公还要把她送到急诊去。那送到急诊去的时候，就是那时候医生大部分还是会朝，因为你意识丧失的话，还是会朝脑部的方面去想嘛，所以可能就帮她做了一些电脑断层啊什么的，脑部也没看到什么问题。然后他就说，那咳嗽咳得很厉害，昏倒的时候，他就说会不会是迷走神经性的反射啊等等的，就是本来想要这样结案，然后是她的老公就提醒那个急诊医师说，他最近咳得好厉害，他已经咳2个多月了都没有好。然后急诊医师就说，好吧，那我们照一下 X 光看看好了，就是发现他的那个纵隔腔有一个阴影。那后来呢，他就说，这个可能是里面有长一些东西，那有可能是这个阴影，就是里面有一些东西去压迫到了一些心脏或者是肺脏造成的症状。然后那时候就是把他转到了血液肿瘤科，转到血液肿瘤科之后去做一些检查，之后发现就是淋巴癌。然后像这种淋巴癌，其实我们全身都有淋巴，所以它有时候它的变化其实是比较千奇百怪的这样子。然后像这个阿姨，她就没有那么正面，因为她那时候会来我的家医科的门诊看，是因为她那时候开始在做化疗，然后有一些不舒服，所以她想来看。但是你可以隐约的感觉到，她是想要来问说，前面的医生有没有疏失，为什么没有在一开始的时候就看到？那我就说，其实你咳了1个月，他建议你去大医院做检查，可是你没有去嘛？那我觉得也不能怪一开始的医生。我有一个朋友就是不是亲戚他基本上是30岁，是一个职业军人，身体也很壮。就有一天当兵啊，忽然跟我们讲说，他眼睛视力怎么看不太清楚。有点模模糊糊的，他们就说那你就去看眼科医生就好了。然后看了半天，照了半天也没有出现什么状况，但是呢，那个情况恶化的非常非常严重，一下子以后就已经从这个前面大概这样子，他就已经看不太清，看不太到，所以那个恶化的速度非常非常快。然后到处找了大医院看这个眼睛，基本上也没有任何一个结论。是有一天我们在聊说该怎么办的时候，我们那边聊，忽然我们大家都吓到，因为他是在讲到一半的时候，他开始流鼻血。然后他流鼻血的时候自己都不知道，然后说某某你那个鼻血从那个鼻腔流出来，你要不要擦一下这样？然后大家还惊觉说，可能这个事情眼睛退化、视力退化这个事情，可能跟这个眼睛本身不是那么大的关系。那所以呢，大家就叫他说去大医院做这种所谓的全身性的检查，不要再针对你的眼睛做一个检查，就抽血啊，各式各样抽血，抽出来以后发现血小板数异常，就后来再进一步治疗追踪以后，发现是血癌。所以大家完全没有想到，一个在30岁的一个职业军人非常壮的，然后眼睛
看起来蒙蒙糊糊，然后最后居然是以血癌的状况来出现。那后来经过治疗后，2年多以后，我这个亲戚就30-40岁，所以我们那时候也很责怪自己说，是不是当时因为他在看眼睛，其实也拖了很久。如果我们早点知道的话，让他早点去做抽血的话，会不会挽救回他的一条命？血癌有时候会影响到那些结膜溃疡哦，有时候会造成青光眼。我们还看过一个血癌的病人，2只眼睛凸起来，他本来还以为他是甲状腺功能亢进，对，因为大家都知道甲状腺功能亢进眼睛会凸嘛，有些人会凸嘛，他不是，他是血癌细胞积在那后面，把它往前推了，把它往前推了。那为什么会流鼻血？你知道吗？因为那个我们身体的骨髓就造红血球、白血球还有血小板嘛。你那个血癌之后，你的骨髓里面几乎都在制造白血球，所以血小板的量就会掉下来，所以它凝血功能就异常。就是红血球跟血小板都没有，都掉下来，所以它会贫血，所以它会一直弄了以后就不易，它会一直出血。血癌它是千变万化，我是遇过那种全身酸痛，然后妈妈带来检查是不是生长痛啊什么的，他就是因为发生在骨头，对，然后他就只是觉得说他比较没有精神，然后一直跟妈妈喊说他酸痛啊不舒服，那你怎么照 X 光其实那个是看不出来的，所以就怎么照怎么正常这样子。那后来我们是间接，我们后来请他去大医院做进一步检查，有去 follow 一下这个小朋友后来到底怎么了，才知道他是血癌。我不晓得是因为我对医学上的一个敏感度，然后只要有人跟我说他突然间皮肤发痒，然后看很多皮肤科都看不好，然后动不动就发烧，然后也不是感冒。其实当我听到这些症状，我第一时间就都叫他们去验血。你没有得皮肤病，你也没有过敏，你也不是荨麻疹，你什么都不是，你就是痒。你也不知道哪里痒，然后呢，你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今天发烧，明天退烧，今天发烧，明天又退烧。这个东西其实我都觉得，因为现在的大医院，当然验血你们都觉得不方便。现在所有的家的附近都有一些检验中心，小的，你马上去抽个血，马上就会验。这个是一个非常方便的事情，为什么大家不去做？然后一直都想说，我为什么会过敏？我为什么会一直痒，莫名其妙？宝妈的意思说，你花时间在猜忌，还不如去做这个事情。对，就是直接去做。为什么一直要猜？说我为什么都看那么多皮肤科医生，然后皮肤科一直都给我吃药？很多人很怕面对现实。哦，真的吗？很多人。你也是。我是最面对的。每年健检呢，每年健检，而且我说有什么都给我开掉，他都不肯。没人敢帮他开。瓜哥有什么就做什么。不过我觉得宝妈有些观念很好。其实我们医生当越久，我常常跟年轻医师讲，要于不一处有疑。不一处有疑就是觉得理所当然，好像就这样子没什么。但如果跟你临床看到不太一样，就是刚刚提到的发烧，谁没有发烧过啊？感冒谁没感冒过？可是你如果莫名其妙反反复复都不会好，其实还是要小心。尤其在几种身份，大家都会忽略掉。你看我今年50岁，我同学已经到今年为止已经走掉4个，一个血癌，一个鼻咽癌，一个是心肌梗塞，一个是肺癌。所以你知道50岁医生。所以以后不要再排医生讲什么养生之道，死得这么快。是里面3个是癌症，全3个是癌症。每年同学会都少一个人。我们班算走比较快一点。这个保人明年一定还在这里。我待会但是我还讲，其实很多人会误会疾病，觉得你不会生病。对，我们其实最常见是在孕妇，还有就是小朋友。那因为今天没有儿科，我曾经遇到孕妇老是恶心不舒服。一直以为孕吐就这样子啊，她吐到太久了，胃癌。那孕妇呢？奇怪，肚子怎么长一颗类似肿瘤，又靠子宫很近。那时候一直以为是子宫肌瘤，那就放着，还是不对，怪怪的。就后来是不得已去做了核磁共振，因为孕妇很怕做很多检查，一检查不对，开进去那颗化验淋巴癌。但我这边非常支持宝妈，其实我会建议大家的医疗记录，找一个你信得过也你就医方便的类似家庭医师，因为家庭医师是一个很好的入口网站。当然，你不要太信赖你的健保卡，因为健保卡上面有时候我们写的东西也不是那么的正确。你在写诊断就知道。但是其实自己要最记得自己的病历。我觉得我们现在的健康教育要教一下。我记得我10几年前去航空站住诊的时候，我对老外印象好深刻。他自由旅行，他从非洲回来，他就得疟疾，他用了什么药？但因为药名是英文，他们就记得很清楚。他一定跟你讲。他什么时候得到疟疾，确定诊断，他吃药吃了多久，医生跟他讲什么，他讲得非常清楚。
可是我们常常在门诊看到一问八不知啊，我好像有用药。哎，我曾经看过那种颈椎，就是脊椎开刀，我跟他说开哪一节，哎，我也不知道，那是颈椎还是腰椎还是尾椎？都不知道。哎，我也不太知道，都不知道。颈椎就是脊椎这么大的刀，因为我们好多都这样。什么？我还有病的，问他说子宫来切除，他说哎好像有切除哦。我说什么话？你子宫切除？他说我说那切，他说哎好像是切一半还是全切，我也搞不清楚。对啊，肚子痛看到右下腹，我说你盲肠有没有开过？他有看到一个刀疤，他说我不确定是不是割盲肠。是有刀疤的，我怎么知道？所以我说真的，家庭医生有多重要。其实我很多年前就已经建议卫生署署长，我一直都觉得这个观念非常好的原因，是因为，比如这么说感冒。对，好，现在流行性感冒是不是很多？然后很多人有个观念就是，这根跨啥拜，抹后我挖几根，但是你错了。你知道所有的药物是要在你看这个药对你这个有没有效？如果这一次看没有效，医生会换药。好了，你又跳到别的医生，他要重新开始，你又再repeat3次，那你是不是永远都会把你的感冒期拉长？所以我每一个人都跟我说，我跟你讲，宝妈，我跟你讲，这家有鼻喉科不行。我要看另外一家。我说你们永远都把医生当作就是我一次看好你就好了，你一次看好你的药下的有多重。好啊，这个我们医生疾病需要历程，很像演连续剧哈。为什么最后大结局那个人一定最厉害？因为他已经把所有剧情都看完了。但是我要先讲这个故事，还真的有。最近一个同学在很大的医学中心当教授，他说今天怎么有一个人挂了他的诊，又挂隔壁的诊，都是眼科哦。结果后来他进来很多，他先挂了，2个都挂了。哎，就问他说为什么？他说，我想我需要 second opinion， 第二的意见，所以我同时就挂2个。因为大家的观念说多问3家嘛，都是这么这比较准。问隔壁诊，2个都是教授。我那个同学说，那我怎么去看病比我资深的教授呢？而且还同一天同一诊。对，医学进步此时在努力，医师也很努力在跟难缠的这个病魔对抗。当然，大家不会想要生病的，但是你要吃五谷杂粮，难免会有生病。但是你不用躲它，要积极面对它，才是正面迎敌，才能击败病魔最好的方式。谢谢大家。早上睡觉起来踩到地板的第一步，感到疼痛无比吗？这就是足底筋膜炎。足底筋膜炎最好发的位置在于足跟靠近内侧的地方，其他发生在足弓或是前足，也会因为筋膜发炎而导致足底疼痛难耐。除了吃药、复健、打针之外，在这里教大家几个简单的小动作，譬如说坐着用毛巾去勾脚底，或者是手扶墙壁，用力踏弓箭步，把比较痛的脚放在后侧，脚掌贴地，如此便可以伸展你的小腿肌肉、足跟，甚至到脚底的筋膜部分。有空的时候多多做伸展，有助于缓解足部的疼痛哦。你有没有过在电梯里放了一个屁，以为没有声音都没有人发现，但其实奇臭无比而尴尬不已呢？其实屁大部分的气体成分是没有味道的，它会臭是因为我们吃了过多的油脂和蛋白质，这些的食物残渣呢，在肠道里面被细菌分解成硫化氢之后，硫化氢就是臭味的来源。怎么办呢？第一，当然要减少大鱼大肉的摄取；第二呢，我们可以摄取一些抗性淀粉的食物，像是全谷类啊、地瓜或南瓜，都可以帮助我们减少臭屁的产生哦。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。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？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